我用一下麦克风，因为我今天已经讲了五小时的课，所以现在没有什么声音。好，大家晚安哈，非常高兴在这里可以看到大家，里面有一些老面孔，就是在步道上实作已经好多次了。然后，那我不知道有没有听过，今天其实这个课呢是比较让大家了解千里步道是什么。然后为什么千里步道要来推手作步道这件事，啊，大概基本上的概念是这样。那下个礼拜呢，就会开始进入比较是手作步道实际在台湾操作了些什么，然后我们在焦山怎么去观察焦山的问题，然后才会就是一连串的那个课程体系就会开始。好，那所以今天算是一个基础的介绍，可能有一些伙伴有听过一部分，那有一些可能是完全全新的，那如果听过一部分的人就也当作复习一下，那让新伙伴能够了解认识这个事情的概念，为什么会发有这样的事情发生。那在一开始跟大家做介绍之前呢，我想在进入千里步道介绍之前，我想先把步道学手作步道这个事情界定它是一个社会系统性工程这件事情，让大家了解。因为通常我们讲手作步道，习惯性大家的想象就是动手做步道，步道工程，对不对？是不是？还有，如果讲其他的，是不是还有没有有不同的认识？就是一讲到手作步道，我刚刚说可能是步道工程，或者是步道工程的替代品，就是好比步道工程好一点的工法，或者是就是用手作步道都叫手作步道，大家是不是差不多就是这样？有没有其他的想法？我已经把大家讲的都讲完了。好，那我现在太好，我就是要告诉大家，不是这样，不是刚刚说的那三种，它是一个概念上比较复杂的东西啊。首先我们用两个故事来说明它的复杂度啊，手作步道的原则精神应该包含的面向。我讲一个故事是湾潭古道，有没有人去过？双溪的湾潭古道，不是新店的。都没有吗？等一下我就要来。平常会去爬山走步道的请举手。哎，也不少哈，但是不知道湾潭古道。好，湾潭古道非常漂亮。那个刘克襄老师呢，曾经形容湾潭古道是台湾的奥之西道。你们有听过奥之西道吗？是那个日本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步道叫奥之西道，对不对？然后刘克襄老师说，湾潭这一带北四溪沿线的古道是台湾的奥之西道，想象一下，非常的漂亮。那它最大的特色就是沿着北四溪旁边有步道系统啊。好，那这个湾潭古道的故事呢，就是要从千里步道某一天信箱接到一封信开始说起的。有山友就写信来说，湾潭古道现在正在被水泥化、被工程化，然后他们正在抗议，然后希望千里步道去关心。那所以我们就被邀请，被那个就是这个地方是属于翡翠水库的集水区，也就是水源保护特定区，所以那个北水特这个管理局呢，就邀请了我们去参加了这场现刊。那这就是我们在现场拍到的画面。我们进去以后呢，第一个看到非常那个第一个水泥量体很大的东西就是这个，这个是一个什么水泥的护岸，对不对？好，那停留在这里的时候呢，大家就开始七嘴八舌讨论起来了。因为那时候除了千里步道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生态学者专家啊，然后大家就说，哎呀，这个真的做的这样太水泥化了，然后确实感觉起来没有那么自然。然后这时候就有一些学者就说，好，那我们现在怎么样改变呢？可能可以在上面贴一些石头，啊，增加一些孔隙，啊，然后，让它比较自然一点，然后可以躲藏昆虫啊、水生的那个两栖啊等等的，啊，增加一点生物多样性。好，那当时就有一个人，一个当地的民众就说，
这个哦，其实以前是没有这个东西，水也不会往这边冲。那为什么当时那个那些工程师都会跟我们解释说，为什么要做这个护岸呢？因为你现在看这个河道啊，是不是很明显？它是一个河这样过来之后，它会冲过来，这是一个供给角啊，供给面。那所以他就说，你看我们不得不啊，他就出示了非常多的照片给我们看，就是曾经发生灾害啊，然后呢这个地方整个被刮掉，那连路都不见了，所以一定要做这个护岸。啊，他在解释这件事。那但是当地人就告诉我们说，其实两年前啊，河川不会这样攻击这个护岸，在两年前的很长的一段时间，河道都不是这样走的。好，然后那我们就开始探讨说，那为什么河道现在会开始冲这里呢？那北水特的管理局的局长当时给我一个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一个话，就是他们就说，因为做这个不是他们，他们就说，其实这几年河道的改变非常重要的原因，他们发现是因为在上游的地带啊，有非常多水梯田废耕，水梯田废耕不再耕作之后变成旱地化，那会发生什么事呢？就上游没有保水的环境，所以呢，水从上面冲下来的量跟速度都变得更快。啊，因此他们现在正在考虑要辅导上游的村子复耕水梯田，啊，来解决河道的水量的问题。好，这个当时我听了就非常的感动，就是其实当我们在讨论一个护岸这一个工程，然后我们就说这工程应该怎么做比较生态。当然你刚刚笑可能是觉得说在水泥上面贴孔隙有什么生态功能，可是现在大部分都是这样做。好，那你如果是回归问题的源头，其实可能是要森林的环境，要水田的环境，要取得水在它上游停留的时间越长越好，流的速度越慢越好。好，所以其实解决方案其实是辅导一个社区重新种水田，然后那社区要重新种水田，又涉及到另外一个层次的问题：为什么现在会废耕？因为人口外移，大家都老农老了，所以不耕种了。那怎么办呢？那或者说他在这个深山里面，他种水田完之后，他没有销路，他要运出来很困难。所以其实根源再往前一点是什么呢？要做社区的辅导。可能要去鼓励一些年轻人怎么样来到这个地方种，然后他们可能要为他做品牌行销，啊，那当然在水源保护区鼓励他们种水田，对水源管理来说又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因为如果大家用种水田的方式是放农药的，啊，放很多磷肥的，那是不是对水源又不好？所以当我们在想一个护岸的时候，其实背后要解决的是一个整个社会系统失灵的问题，这才是手作步道要讲的事情。这是第一个故事。好，大家了解了吗？就是那个我们要一直回到源头去找问题，而且希望找到一个不会造成其他副作用的解决方法。好，那第二个故事一样是在这个湾潭，然后这一天另外一个当地的老人家呢就问了第二个问题，因为那时候就有工程师告诉我们说，我跟你说这个我们做好以后可以抗比如说50年一遇的洪水，哦，大家应该有听过水利单位技师常常会这样告诉我们，就是这个结构系数是这个水泥的强度怎么样，然后可以抗多少年一遇的暴雨和含这个河水的暴涨，对不对？那但是呢那个当地的老人家就问了一句话，他就说以前北势溪啊这个地方其实有一些石头哈，这个照片下面被切掉了，大家看不到，就是其实北势溪沿线如果你们有空去走一走，但是它是我们今年可能也会千里不知道怎么办一些双溪这部分的活动，大家可以留意。那双溪相对来说保存比较好的原因就是因为它交通比较不方便，所以对大台北的人来说，其实这里搞不好比去新竹还远。对，好，那
那当地人就告诉我们说，我可不可以问一个问题？原来北四溪啊有自然形成的深很深的潭，然后有浅濑，然后呢有很多大石头，然后还有很多那个差异侵蚀的层里的地形啊、哦。那这一块本来是有的，可是现在这些大石头都不见了。那我们当地人就问说，我们可不可以请教工程师哦？现在如果请你告诉我说这一些石头布置的位置跟这石头的重量还有它的自然形成的深浅不一的这个水域可以抗多少年一遇的洪水，就是原来的自然配置可以抗多少年一遇。然后那工程师当然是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因为在工程师的蓝图里面他能够计算的原因是因为他在一个白纸上面开始做设计图，对不对？所以他所有东西都可以算得出来，但是原来的东西没有人，就是在工程学的这个领域里面可能没有去想过先计算自然本身它的配置，而它但是非常难，因为你要理解自然之间非常复杂的互动之后你才有可能算得出这个东西。然后我那时候我就觉得有一个感觉，如果我们能够理解这些东西更多一点，所以我们只要介入在那个最脆弱的最需要的地方，可能只是一个很小的量体，在人身安全跟自然保护之间可能也许可以取得一个平衡。好，那所以我们其实首先要谈的就是一个能不能尽可能，但是这是一个非常就是要说是连工程界都非常难达到的目标。那对于我们来说，我们希望朝向这个目标，就是我们能不能对自然多一些理解。那当我们越深入，比如说在做手作步道的过程中越深入一些问题，然后反复去观察我们做了这件事之后的结果，我们就发现我们了解的其实还不够，然后我们就要一直不断学习。所以其实要很谦卑的承认一件事，就是呢我们永远对自然的了解都还不够，我们只能够逼近越来越了解，这样。当我们纳入更多考虑的时候，但是这个更多的考虑不能形成我们犹豫或者是就一直停留在看观察而不行动的借口。所以手作步道是一个这样的东西。听完这两个故事，大家有没有厘清手作步道不是我刚刚说的用手做就是步道，或者是步道工程的一种，或者是替代方法，有理解吗？它是一个非常跨领域的东西，所以才会搞成一个什么步道学，然后才会搞成他们还要实务课还要实习，然后到每一个不同的海拔、不同的地形、不同的那个气候环境去做不同的步道的理解。好，那回过头来讲千里步道，各位手上都有一份我们的折页跟台湾守护地图。如果大家打开那个守护地图，有没有人看过？看过吧。如果大家打开那个台湾守护地图看一下的话，就会发现呢它上面标示着黄色的线有山海豚啊，有靠山的一圈、靠海的一圈跟靠西南平原还有多一条，那个就是千里步道。好，如果要介绍千里步道只是讲路线，那就是那三条黄线。可是大家看那个地图上面显然不止如此，对不对？那个线旁边我们拉出了很多东西，有包括呢有一些那个大深宫符号人呢，红色的大深宫符号，就是说当我们走在这个千里步道的路线上，要邀请大家去关心在各个地方发生的环境议题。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去关心它，去守护美好的步道旁边的风景。好，那旁边还有其他的符号，有每一年我们在其他的符号，像什么农夫市集、里山守护、步道守护、公平超市、互助行动，这是去年我们选的类型。其实这个部分的类型很多，我们是依照每一年的主题去挑。这个概括说起来，就是在
步到沿线，在台湾这块土地上，各个地方公民行动、草根行动的那个点，鼓励大家在走这个步道的时候，也去参与他们的行动。啊，一个是讲说有环境需要不好的东西需要大家去关心，一个是有好的努力希望大家去参与，大致上这样。那今年是联合国国际土壤年，好，我们会依据每一年国际的年份，然后去做一些内容分类上的调整，特别把一些东西挑出来。所以今年的国际土壤年的环境关怀议题就是包括土壤退化、污染跟过度开发，或者是土地管理政策失当的一些地方。那行动当然就是锁定着跟土地保护有关的行动，好，所以请大家拭目以待。那从这张地图，大家就可以发现，千里步道要讲的东西，也不是只是一条环岛步道，好，很多，因为我们是2006年4月23号，地球日的隔天，由黄武雄、徐仁修、小野三个发起人一起发起，这三个人你们认识几个？黄武雄，这是黄武雄，有个啊，其实，在社区大学理论上认识黄老师的应该会稍微多一点，他是社大的理念的那个提出的创办的倡议人啊。好，因为他提出台湾应该要办社区大学，所以后来才有这一系列。那文山社大当然是第一所。那黄老师自己直接担任社大主创校主任的，就是永和社大。好，那小野大家都知道，作家。然后呢，徐仁修都知道，荒野保护协会创办人，这三个人分别来自不同领域，关心不同的东西，但是他们一起创立了一个千里步道，显然这也不是一个三言两语可以讲完的事情，对。那时候他们一开始讲就是说，我们一起来邀请大家玩一个大地接龙游戏，在土地上连连看，我们能不能在台湾画出一个环岛的步道，然后在这个步道上呢，走在步道上的行人跟自行车可以安全行走，然后步道周边的美丽风光可以被保留下来。然后当很多人透过慢速去认识台湾的社区的时候，可以带给这些沿线的社区小民经济，所以这里面有环境保护，有社区经济，然后有这个自然路权，就是保障行人跟自行车这种低碳的路权，然后甚至它也跟城市的规划设计有关。好，那所以呢，一开始很多人都会简化说，千里步道就是在推环岛自行车道的组织。好，所以我们那时候到哪里去，他们都说就会因为那时候我们在推，其实还好。过了一年两年的时候，突然大家是不是都很风行要去骑单车环岛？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那一段时间，那时候包括单车练习曲啊，好几部电影，然后什么，所以就鼓舞了这种风潮，然后大家就开始说一生一定要做一次的事情，在台湾有三件事嘛，对不对？哪三件？永渡日月潭。永渡日月潭，最近发现里面都是化粪池。然后呢，还有什么？要爬玉山啊。好，然后还有什么？一定要环岛啊。所以我发现现在陆客来环岛的很多，我不知道，我不是说搭游览车那种啊，还有骑脚踏车环岛的很多。好，那很多人都会以为，所以他们就会跟我们问问题，就会说，比如他们看到我们工作人员就说，你环岛，你都环了几次了？好，但我们后来推跟登山有关，然后说你们爬百岳爬几座？好，大概是这样。但是我们说在这个问题上很难做一个让他们满意的答复。那或者是说，你环岛一次可以环多快？啊，因为那时候他们，7天大概算正常，啊，然后有人可以到2天就环完，啊，有人可以24小时不睡觉就环完的这样，所以我们也不是追求这个记录，我们在谈的环岛呢，是一个串联的工作，这个串联呢，不是政府编多少预算。然后呢，每一年推进100公里，好，然后就花多少年时间就把它串完成，不是这样，是由下而上，拜访很多社区，请当地的社大组织就是我们很重要的当地的一个据点啊，这个
由社大去帮我们安排一些说明会，然后社区参加，然后他们就来指认他们家乡美好的小路，然后每一个社区自发的找出那个小路之后，我们在地图上看能不能连起来，只要连了两个跨县市以上，两个以上的跨县市的路线，我们就确认，然后就办试走活动，啊，带大家去试看看那个路线。所以呢，感觉它像是一个空间里面的连结运动。可是我们待会会讲到啊，步道的连结除了空间连结，还有时间，把过去跟未来连结在一起。好，这是时间的连结。大家听到这里会不会觉得很抽象？很难想象，对，我们待会让大家看到具体的时间出现。好，步道上的时间怎么看？那最后，因为这是一个由下而上的，由大家自发指认的路线，把两个点连起来的过程，也把两个村子的人，哦，或者是其他人走上这个路的时候，可以看到那些平常你开车一下就秀过去的陌生地名，你就突然对那些人，那些血肉真实的人有了非常深刻的认识，哦，所以其实是一个连接人跟人之间关系的步道。好，那这是我们黄老师的书法跟他说的愿景。好，那最开始这个想法就是串联一个环岛步道，这个想法感觉就是很简单，对不对？就是在像左边这张图，然后我们到每个地方去办说明会的时候，就提出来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不走台九台十一，不走台一台三，可以走什么路把台湾环起来？大家知道我在跟他讲什么？西边省道是一号、三号，然后东边是九号、十一号，不走它，要把台湾环一圈，然后要走的是深入社区的微血管般的小路。大家就觉得，本来，比如说我们现在从景美要到木栅，然后当然这太近了，这尺度太近了，我们要想大一点，比如台北到新竹，然后不要走省道。你也不可能走上高速公路，那你要走什么路？然后是很安全的，旁边有美丽风光的。一开始这个脑力激荡的过程会让人觉得很难想，因为大家已经习惯那种开车的尺度跟开车的对路的想象。那后来呢，当我们去掉这些选项之后，路的可能性变得无限宽广。我们待会可以让大家看那个路的样子。好，所以就会变成这样。每个社区他们开始说，哎，我知道有一条小路，然后怎么样走，怎么样弯，看到一个大榕树，然后就怎么样，然后看到一个土地沟，然后再看到土地沟的时候，你又怎么样走。它在地图上变得非常的细密啊，然后呢就会变成这样曲曲折折的，不会只走一条线只是为了环岛，可能在这个地方就会绕了好久。因为当地人说，你如果来到我们，比如说来到我们苗栗，你绝对不能错过的那个景点是什么？这样，那慢慢的这个路线就变得越来越复杂，啊，这就是我们会走过的路线啊。大家看，这是在田埂中间。那其实如果我们慢慢带着更多的对环境的观察、环境的敏感度去辨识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底下这个田埂是用乱石为砌的方式堆的，啊，那为什么它用乱石为砌呢？因为这边的石头每一颗都是大大小小的圆圆的，它不像那个你们如果有看过台湾族，北台湾族的石板屋是不是都是片状的？这里没有这种石头，所以它在每个地方运用当地的石头，会做出不一样的路。这一件事情是理所当然的。可是后来我发现，那个就是原民会开始补助很多原住民部落做公共营造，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过。如果你去那个各种部落的路口意象，它通通都是用那个像我刚刚说那种石板贴的，可是根本就不可能嘛。就是你那地方如果没有那石头，就不可能做出这种，就是不同的文化，就算同样是台湾族，北盘跟南盘的石头都不一样，他们的工法也不一样。所以其实，那你们猜猜看，像这样有圆圆石头的地方，表示这地方是什么？什么样的地方？对，就是可能之前是河川冲积的，然后变成是冲积平原或者是河街台地，对不对？所以它有很多的被水淹过的石头，
好，那要把这一些圆圆的石头叠起来，就不是刚刚说那个方方正正的或片状的叠法。好，所以他们古人非常聪明，乱石为器，就是中间会有一个比较大石头，有没有？然后你旁边数，大概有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为一，啊，或五为一的这种乱石为器。我常常会用这个来问说，古人做田埂，可以不用水泥做出非常坚固的田埂，那是现在比较厉害还是以前比较厉害？以前。以前比较厉害，对，因为我们现在所有的事情就会想到最简便的方式，就用水泥做个板模，然后弄好。我曾经我到那个宜兰，就是那个轻松最开始回来做那个股东俱乐部的时候，那时候我有一次去他们那边除草，好，然后他就跟我说啊，他们现在乡下宜兰那边那个时候开始很多田埂呢，就是包括农地重化，包括那个田埂变成是直角，所以就做水泥的。结果做完水泥之后，其实农民是希望一劳永逸，对不对？就做完水泥之后，反而是你水田如果漏水的话，你很难抓漏，你们知道吗？就是因为它变成水泥，所以常态维护跟一劳永逸这个思维，也是手做不到一直想要对话的东西哦。就是你用水泥做完，其实还是会漏水，然后更难维护，更难找到漏水的点啊。但是他们平常都是会把那个沟渠里面的一些那个淤泥直接把它覆盖变田埂，然后慢慢的去拍景，你知道吗？这里有没有做农事？我想应该有一些小时候有做过吧。好，对，好。总而言之，好，这边讲太久。好，总而言之，这是千里飞鸟其中一个路线。好，然后呢，穿越茶园的小径。然后这里大家猜得出来在哪里？台中。樱花在哪里？清水断崖。我们如果就是每一个照片啊，其实都有地址密码，或者是不一定是地址，就是有一些特色。那个密码呢，你看了就知道它应该在台湾独一无二的地方。好，首先你看这个，它有一个这么高的山，然后直接呢，它的人线就插入海边，在这边没有形成那个，就是不是形成沙岸，对不对？所以你要往沿岸去想，然后这么陡峭的山，那个没有，我正在想那个古文怎么形容呢？最近记性不太好，峭壁风云，游子近海，对，应该是这样。啊，就是这是清代后山北路，罗大春日记里面形容这一段，他说这是峭壁风云，游子近海。然后当军行通过的时候，要束门闭束马而过，就是说要摸着墙壁，不是墙壁啊，那个断崖，然后很害怕，然后要把马抓紧紧，然后赶快过，趁着那个浪还没过来就跳浪而过，就这一段。这一段是哪里？我已经讲出来是不知道吗？就是清水断崖啊。对。都刚刚所说的南澳啊，它外面其实有很大，像那个你落到二温断崖那边，观音海岸那边，其实它有很长的那个沙，其实是砾石滩啊。然后那只有在这个地方常常要跳浪而过。好，那我刚刚在说这一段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很生动的想象到清代的那些兵他们在通过这里的时候，那个形容就是地景。然后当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地景居然还一模一样，那个感动是我不知道，就是大家如果回去细细咀嚼一些那种古道的文字，然后去现场看，看不到就很失望，就是觉得啊，怎么古人跟我看的都不一样。好，那这里呢就是清水断崖，然后这一条路线呢、啊、就是在我们办环岛，就是只要两个县市合起来的试走活动的时候会经过的
本来我们不知道这条小路，我们那时候一直要避开苏花公路，找不到什么路，所以我们才会去看什么后山北路，然后日据时代警备道这些历史，因为我们想要找到替代叫苏花古道的路线，苏花公路的路线。那这一段呢，是其实是通往就是崇德，的这一段啊，有一个小路，从苏花公路旁边有一个小路是通往定制渔网的一个小路，但是当地人其实也都不知道，因为那只有那个定制渔场在用。那我们在试走的时候啊，就有一些志工就说，哎，我们可不可以换条路线，我们进去看看。然后我们本来想说这条路也不知道通到哪里去，但是后来大家都说，哦，好漂亮，因为那时候还长了很多很漂亮的小野花，然后我们就好吧，就大家都进去看看，就没有想到就意外发现了一个看清水断崖最好的地方，而且是通到这个崇德的海滩非常漂亮的地方。那进去以后到了那个山上，大家就躺下来不走了，所以就在那边很悠闲。那这一条步道其实就像那个人生中非常多无意中你可能有一些小路曾经在你的生命中出现，但是你一直想要走主要的道路就不会发现的风景。那待会我们后面讲到手作步道的时候，就我个人而言，我觉得也是如此，就是这个找人生中的小岔路其实是充满惊喜的。好，那这条步道是非常符合千里步道的理想路线，为什么呢？因为这一条步道没有乡野山害。好，黄武雄老师之前曾经提出来乡野山害的概念，他说那时候他在台大的学生做社区的访调的时候，发现了台湾的乡村景观快速的被三样东西破坏。一个是什么呢？水银灯，有非常多不必要的光害，彻夜都亮着，其实也没有什么人经过，然后但是它会对生物造成很大的影响，而且也很浪费电，就会需要盖很多核电厂。好，那第二个是什么？水泥护栏，有泽溪护栏，因为它会阻隔路的两边的生物的往来，而且其实也没有让公路更安全。你们知道纽泽西护栏吗？有人有吗？下一张有没有？没有。就是在路的旁边，不是会立起来一个水泥的边缘，然后它理论上是说，道路设计上是说，当车子啊冲上去的时候，它会透过，就是它不会冲到外面去，掉到悬崖外面去哈。它在这里可能就会被翻回路面，减少伤害。但是那个大家如果骑脚踏车，不用到骑脚踏车，骑摩托车就骑骑看，就觉得很恐怖。因为如果车子真的这样子，你会被夹死在那边。那个跟生物的穿行也是有类似的痛苦哈。所以明明旁边没有什么，其实你就不需要。没有断崖嘛，最旁边对不对啊？通常都会设那个东西。好，还有水泥化，还有第三个是什么？突然忘记，除草剂。好，除草剂。你看这个旁边没有被喷洒除草剂，所以还有保有非常多的生物。其实当我们走步道，无非就是为了什么？亲近自然。好，不然我们去走步道干嘛？对，我们一定也希望能够近距离的看到蝴蝶，看到鸟，对不对？看到很棒的东西。但是我们除了包括除草剂在内，或者是步道的工程的切割，它常常会刚好把那个生物的栖息地就切过去啊，或者是本来是蝴蝶的食草啊，它可能就把那个树给砍啊，或者是原来那个步道的表面如果维持天然的时候，它会有很多蚕可以从那个土钻出来，然后但是铺了之后，这个地方就听不到蚕声。其实我们在先机研就发现这样的状况，就是海巡署支线那一条天然步道，有非常多的小洞，都是那个蚕会钻出来。然后它那走那一条的时候，你会感觉到旁边的那个蚕叫声特别大声，但是当你走上先机研其他的四通八达的水泥步道的时候，其实是很安静。
但是人的声音很多。好，我说的安静是指自然的声音啊。好，人的声音会很多，有的时候交叉还会传来很多唱歌的声音，但是宣心人还好。好，回过来就讲，就是说，那其实千里不知道的推动，就是说希望能够去除或减少这乡野伤害。好，那从前年开始，宜兰县政府、云林县都在宣布在非农就是都市土地是禁用除草剂。好，那这里就开始带大家就进入到时间的面向。刚刚我们不是说可以把过去的时间跟未来的时间连接吗？我们如果能够把过去的老建筑整个街廓的景观保留下来，让我们的子孙在走上这条路的时候看得跟我们一样，就跟我刚刚说那个罗大春讲那个过清水断崖那个风景跟心情，我就想说哇，这个就是跟过去的古人可以有一种心灵对话的体验，这可以加深那个步道体验的那种层次吧。好，那这其实要靠的是什么？是整个包括文化资产的保护跟景观的一致性，比如说修旧如旧，或者说像现在芝山岩发生的问题，就是那边有很多七里岸石做的老房子，结果当地有个太子建设，他们在做包容，把那个除了把原来的七里岸石拆掉之外，它也会影响这个街廓的景观，以及原来住在平房的这些屋主的日照权或天际线的景观，就是当你抬头看的时候，你看不到天际。那其实在国外这几年都已经出现很多判例，就是比如说日照权被影响也可以告你，就是如果隔壁把你的日照权，这个是人权基本人权，或者是天际线的景观。台北以前是你只要往四周看，你其实可以看到郊山，因为我们是一个盆地。那现在我们越来越没有在盆地的感觉，因为我们看怎么看都是101。我记得有一次那个就是有人跟我讲说他去走一条步道可以看到101，然后我就说那是哪一条步道，大家觉得是哪一条步道？这个线索叫做无效的线索，因为所有的交通都可以看到101。我想说这是什么，这我怎么猜啊，什么都有可能啊，非常多嘛。101到处都可以看到，但是我们其实每一条步道的特色就会快速的被它磨灭掉，大家可以重新去想那个感觉。好，这些都是保存的非常好，就我们开始在试走活动的时候，让外面的来的人慢下速度去认识，深入认识一个社区，然后当地的人出来做导览解说。通常这种我们都会办大概至少要两天好三天去认识一个地方。那慢速其实包括旅行的深度，也包括说你会产生在这里有食宿交通的一些费用，这是让这些偏乡它可以保留它原来很好的文化或自然资产，而它也可以借此因为保护而得到经济收入。那过去我们常常做的大众式观光就是要把原来的特色弄掉，然后变成提供外来的游客非常方便的服务，最后这些人就是过客啊，因为太方便了，所以他来了以后马上就走了，那对当地并没有造成什么样的帮助。那这个其实就是具体的让大家看到时间的步道。为什么这样说呢？大家从这张照片又看到了什么密码？高铁，大家都认得高铁，因为这边大家认得101是差不多意思。那好，高铁，那除此高铁之外呢？火车吗？啊？五分车？什么东西？很多声音，对吧？举手一下讲，哎，看到什么？在矿物的火车。破裂是什么？破裂、哦、破裂，对，破裂，对，在什么的？煤矿。甘蔗。谁说甘蔗的？哦，小天使要忍住啊，不要把答案讲出来。哦，在甘蔗的。好，那在甘蔗的火车在台湾哪里可以看到？
糖厂，对啊，什么糖厂？糖厂很多，对啊，可是糖厂很多都没有在生产糖，对啊，对不对？现在你去什么西湖糖厂、乌树林糖厂，各种各样的糖厂都是开那个观光小火车啊，你看到后面都是载人，没有载甘蔗的。无为，对哦，你也算是小天使那个那一层级哈。虎尾糖厂，其实这么年轻人会答出来，表示他听过，对不对？因为他不可能知道。早先呢，问这个问题，比如民国91年之前问这个问题，说哪里可以看到收甘蔗的糖厂？这个问题可能大家就会有很多答案，然后可能都对。但是从那之后，就陆陆续续到现在，台湾只剩这个地方还在有原料线，就是运甘蔗、种甘蔗、运甘蔗，整个全部运到糖厂里面进行压榨、过滤、煮沸，就是各种程序，最后离心出来黄砂糖。只有在虎尾糖厂，啊，那善化糖厂当然还有在生产糖，但是它的原料不是用原料火车线拉进来的，啊，那我们为什么到这里呢？因为我们在找西部的路线的时候就很困扰。你想想看啊，你要从台南到高雄，从嘉义台南高雄啊，不走省道。要走什么路线？不会经过非常多架过来架过去的个，啊，然后或者是那个开发工业区什么的，你要走哪一条路？省道，嗯，就不走省道了。高铁底下，哦。其实这个在不要笑，因为屏东其实是有单车国道，就是运用。那个高速公路底下，好处是它可以遮阴，然后其实也速度蛮快的，啊，那有些地方可以这样做，有些地方不一定可以这样做。但你一直走在高铁底下，离社区都很远，大家有没有发现？如果你坐高铁的话，啊，所以它要去到一些地方就比较难，对不对？好，所以我们为什么到这里会找糖铁呢？因为我们开始查资料，发现说。在从日据时代啊，1907年桥头第一个日式新式糖厂成立之后，开始这个糖业的铁道线就密布在西部平原，从台中一直到屏东，啊，那加总起来，其实有人算过，大概有3000公里那么长啊，铁道线。那陆续有原料线，有主要的路线，还有在客运的路线。这里有没有以前小时候住在糖厂附近的？没有童年记忆在糖厂，有，啊，有吗？真的，你是住哪个糖厂附近？大理糖厂。大理，哦，太好了，还有我可以问你这个问题。好，我们那时候去的时候，我其实不知道虎尾有糖厂还在运作。去的时候就觉得那是个巧合哈，因为那个他们当地在保护铁轨运动，我就想说，哎，这是个好机会，我就去参加他们的活动。为什么他要保护铁轨？因为他们因为盖高铁，还有虎尾的中科园区，所以把糖铁拆掉。那当地人就希望保留铁轨。好，然后那我们去的时候啊，讲我们千里步道，然后他们就一开始以为啊，我们是那个，你知道政府有推动环岛自行车道系统，对不对？然后有很多在大理那一段，就是把铁轨拆掉，然后铺自行车道。所以他们就说，你们是要来拆我们铁轨吗？然后我们就说没有没有，我们希望能够保留文化资产啊，然后骑铁马在铁轨旁边。所以我们那时候提出来两铁并行、古迹活化这样的概念。因为你其实把它拆掉之后，你骑过去是很无聊的事情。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那骑了十几公里都还是在一个四周其实没有什么的地方。好，那。你保留这样子的文化资产，其实可以讲的故事就变得很多。好，所以我们那时候去的时候，就跟当地的人讨论之后，就他们就也觉得也认同我们的想法，所以我们就想说，好，我们来办一个是活动，来唤醒大家对于糖业文化资产的重视。好，那当时他们就讲起一个故事啊，就是说小时候他们都有追火车偷甘蔗的经验。
我不够老，还没做到。所以你没有通过，但是你们家的人，你有听说他们？我是暑假回去和去农场来。哦，那你有听邻居？地挪的呀。我有偷过。在哪里？在我们鹿耳门地区那边都种甘蔗，然后会有一条支线，对，我们就跑在他路过的时候，我们就会去抽甘蔗。怎么抽？啊？因为它是横的横的这样子啊，我就跟着这样子抽啊。用手。对啊，你有抽过？听过 ，OK。我有一次在长辈说的，我在埔里的时候，他们就说他们是因为那个他的那个以前，那也要看那个甘蔗车，他以前是只有架子，然后那个旁边都是空的，对，所以甘蔗很好抽。但是埔里那边就是后来他们改良，因为都被人家抽嘛，所以他们就把它做成是就像这样子，比较难。比较高的，八支棍子。对对对对对，就是只有棍子，就是像这样子哈。然后他就那个甘蔗这样，然后后来他就把这个加上了鞭，然后所以后来就很难偷啊。所以那个南投他们那边就发展出用一个长杆子，就是他们告诉我一个长杆，然后前面用一个那个比较牢，不是铁丝，是比较硬的那种铁，弄成一个钩子，就是，然后他们就。火车过了，他们就用这样子，然后就要把它一勾，然后就一丢下来这样子哦。那个是我听过比较专业的啊，其他的都基本上是用手抽啊。好，那他们就说他们小时候都有偷甘蔗的经验，所以我就觉得，哎，这是一个很好的连结，因为所有住过糖厂的人，只要想起那个小火车，就会微笑啊。那个微笑里面有非常多的那个当时的冒险啊。好，所以我们就想说，那我们就办骑铁马追火车活动。好，结果呢，在勘察路线的时候，我们去跟着小火车要开出来，然后我们就赶快骑着摩托车，因为勘察都是用摩托车嘛，就是你骑脚踏车会比较累，所以我们就骑摩托车去勘察路线。然后当火车开出来的时候，我们就快骑着跟，一开始还跟着上，然后有些路是火车可以过。车子过去啊，然后那我们骑得很快哦，反正最后就追丢了，火车就跑了。然后我们就想说啊，这样子我们办骑铁马追火车行吗？骑机车都追不上，要骑脚踏车。好，然后后来我们就跟台达公司谈合作，请他们开慢一点。然后而且我们勘察了几个地方。就说，请你在那边等我们，就不要动，就到那边就等我们这样哈，就去列了几个地方，好，所以我们就开始办。那这个收甘蔗的时间是每一年十二月到隔年三月。你在这个季节去拜访虎尾，经过糖厂的时候，它锅炉在冒烟的时候，你用力的深呼吸，为什么？整个空气都是甜的，好，非常非常好闻的味道。然后呢，十二月到三月的时候，他每一天都会开早上一班，下午一班。有的时候农那个看甘蔗的量，有的时候一天会看到四班。好，那我们到那个看收甘蔗的地方的时候，那个司机就没事了，我就过去跟他聊天，我就说，听说大家以前的可以抽甘蔗，啊，我们这次骑摩托车都跟不上，是不是现在那个小火车的车头啊，引擎有改良啊？以前是不是烧什么？没还是怎么样？他就说，其实没有，啊，其实是这样。以前我们在开车经过那个弯道或者是有学区的地方，其实我们都知道有小朋友会躲在那边，啊，所以我们在要来的时候就会提早会放慢速度，啊，然后呢，当看到有小朋友开始偷，对，但是你不能偷太多，太多就不行嘛，所以，啊，然后所以他会看一下。差不多小朋友都有了，就开始骂，就开始骂，就你们，然后就把小朋友骂走，然后骂走，然后再开快离开这样，啊，所以你看那个时代可以追得上火车，不是小朋友跑得快，是人情味的关系啊。好，那回来的时候呢，我们就固定会有这个路线。这张照片啊，是有一个名字的，在铁道迷的世界里面，这张照片叫做世纪交汇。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因为跟高铁，对，上个世纪跑得最慢的火车跟这个世纪跑得最快的火车，在这个点会十字交汇。
这件事很难哎，因为什么？他们是轨道交通，不是开车啊，没有轨道我也可以开过去啊。所以这表示这轨道是这样，一定要交汇，它才能交汇。而且呢，铁道迷要拍到一张照这样的照片要等多久？想象一下，三四半年，相隔半年，啊，百年。没有那么天荒地老，那个要等很久，就是要看运气。为什么你知道？就要两个都有，哦，对不对？因为他们的确会去算那个时刻表，铁道迷非常厉害。他们告诉我们说，几点从台中乌日站或几点从嘉义高铁站开出的那一班，大概在几点几分的时候会经过这个点。但是啊，你就算可以算到这样。小火车还没有拉甘蔗回来，你也拍不到，对不对？你拍不到啊，那所以呢？所以要等这一张都要靠运气啊。有的时候运气不好，可能要两三天才会等到。那我们在办活动的时候，就请台堂把小火车停在下面等啊。但是基本上我们有算过，就是比如说10点20分到40分区间，应该会经过两台高铁。好，然后就是南北应该会各有一台，所以我们就会在那个区间叫他停在那，然后大家一定要在那个时候赶到，然后那时候大家就赶快就上去等，这样大家就拿着相照相机等。那这一张呢，我们拍完之后呢，又给他加了一个名字叫世纪交汇之三铁共构，哦，多了一个铁马。好，有一回呢，我拍完照片，然后回家把那个。照片放大一点，就放在电脑上看的时候，意外的发现，我拍到了一张世纪交汇之四铁共构，而且从此也没再拍到。多了哪一铁？摩托车吗？多哪一铁？啊，很难的，这个通常，我告诉你，大家通常都是。铁皮屋，对，这是大家都会讲的。铁皮屋你会一直拍到，每一次都有，除非它被拆。你是说，哦，三铁人哦，哦，有人说铁人，有人说铁腿，哈，哦，还有说什么飞机啊，或者是铁牛，铁石，都不对。有一次我回去，把那个照片放在电脑上的时候看，我发现呢，这边有一个车头，这边有一个车头，这是什么意思？南北。哦，对，也在这个时间，就在我拍照的那个时候，他们两个就也交汇啊，哦。然后你看这是不是时间的步道？有一些步道的风景只有在特定的时间，比如说12月到3月之间才会发生。然后你要拍到这样子有故事的照片，要时间搭配，有很多东西是要时间酝酿，比如说刚刚我们前面看到那个老建筑。好，你要那个，所以其实时间的连结不是不可能的，在步道上，我们其实有很多这样的故事哈。那当然，其实我们在2010年的时候就已经完成了，你们在地图上看到的山海豚总共3000公里的步道，从原来说千里步道变成3000公里，然后本来说一条环岛变2条半，好，就是山线、海线跟屯线，那串联完成了之后。其实就要开始进入新的阶段，好，这边稍微讲一下我们的出版品，这边还少了一本，走路2007年一群文学作家写他们自己走路的跟心灵对话，跟外在的这个环境或文化的对话，是一本散文书，好，那这里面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刻的是那个有一个剧作家跟白沙屯猫主绕境，他写下来的一篇文章。大家知道那个白沙屯妈祖，它有什么特殊的地方？瓦龟。对，它走哪里是临时决定，对。其他的像比如大甲妈或什么，他们有固定绕境路线，然后这个固定绕境路线现在也要申请那个文化路径，但是白沙屯妈祖要申请文化路径比较困难，因为它每一年都不一样，甚至呢，前一天跟后一天想的会不一样，那，所以跟着那个白沙屯妈祖是有很多新的，就是他其实在现场会看到一些新的可能性。
那它里面写了一些东西。那我是在看那一篇文章看完的隔几天，刚好在天下杂志看到一张照片，这张照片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它是一个跨页的大的照片，然后呢，就是白沙屯妈祖正在河边，然后一群信众正在脱鞋子。为什么呢？原来从苗栗到台中一定是要过桥嘛，中间一定要过个好几个桥。那要过桥的时候呢，妈祖就决定叫他们不要走桥，不要走桥啊，就是要去涉水。然后大家就像我说寡龟，再确认，还是要涉水啊，所以大家就去，对，就到水边，然后大家在卷那个裤管，在脱鞋子，然后正在准备要扛着神轿要过河。但是呢，这个震撼的地方在什么？在那个河的颜色，有黑的、红的、橘色的、蓝色的，各种各样颜色的河流。然后那我只看那张照片，我就突然觉得，这个也许这个冥冥中白沙屯妈祖是真的存在的啊，因为我觉得他在让信徒或让人们去注意一件事，就是。这就是我们的河川，这就是我们一起造成的结果的河川。那我每次都走桥啊，然后我们用很多方式把河川围在里面，我们都没看它。可是实际上我们喝的，我们吃的农作物，我们所有东西都是要靠它。那它让人透过这样子去认识，去见证自己的土地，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让我震撼的一个画面。好，那这一本是我们串联步道完成之后，把刚刚包括那个追火车的路线，或者是清水站的路线都写在里面，然后写了串联的故事啊，有11条路线，那这是11段，就是把3000公里分成11段来做介绍。好，这有得到开卷好书奖。那这一本是当我们出了这一本之后，很多人都打电话来问说，我只有2天的时间，我不像，因为我们分11段，是因为每一段是走7天可以完成，7到10天。他说7到10天我们没有办法，请假没办法。2天，有没有2天推荐的精华路线啊？大家都非常想要直接去精华路线。啊，那后来我们就把我们合作过的几个有做种树小旅行的社区做一些深入的介绍，所以就出了一本《到农渔村做游》。后来又出了一本高雄的12条路线，很多高雄人都说他们自己是高雄人，其实也不知道有这些地方。好，那还有一本没在上面，是象山遇见最美的山径，这是去年步道日的时候出的，是介绍大台北地区18条还保留天然途径比较多，大众运输即可到达的步道。那其实我们挑这个步道，就背后就有这些，大家知道那个环境意识，就是希望它是比较天然的。那中间这一本呢，就是我现在要讲的所做步道的内容啊。那这一本在2008年出版，那时候也得开卷好书奖。那现在今年应该会改版，重新再上，然后对岸的简体版也是今年会出啊。地图上最美的问号，不过他们会改书名，在对岸会换一个书名。好。那这一本书里面要讲的就是，我在加入山野步道之前，开始关心台湾的郊山，所以下礼拜会讲比较多关于郊山的一些现象。那时候最早其实是因为那个平顶古郡，大家有没有去过？有，阳明山平顶古郡，你多久以前去？去年哦，那你去年去已经就是花岗岩了，对吧？是这样，就是我2002年的时候，台北市政府建设局有一个工程，就是把原来的安山岩换成花岗岩的过程，然后那个花岗岩底下都是用水泥铺的，那时候我们就是因为那时候在网络上是就是现在那个蒲门的会议，他以前跟 Peter 住在平等里啊，那。我们那就是因为那件事认识，他们就在说那个，请大家来关心安山岩被破坏，然后萤火虫基地被破坏的问题，所以我们就跑去以后呢，
就发现那安山岩原来都很好啊，是很好的古道，为什么要挖掉？就去问建设局，建设局就给我们两个说法，一个就说，因为啊，安山岩已经铺了三四十年以上的历史哈，这个石头已经老旧、松动。第二个就是说，这安山岩啊，上面长青苔，会滑。大家刚听到第一个理由的时候，为什么笑？石头会老旧，如果有风化或者是什么外化学或者是物理作用，有可能啊、哦、会改变。但那个地方，而且安山岩是一个硬度非常高的石头啊、哦，它硬度达到八，那所以呢，过三四十年要老旧松动。松动这件事，大家明天讲。怎么样？觉得还是会松动，没办法。等你们开始实做，你们知道松动是很简单的事情，把它重新铺好了，这是手做的时候就会知道。好，那会滑怎么办？刷哦，对，我那时候就是想说会滑比较难跟大众说，对不对？最后我就想了一个刷青苔旧古道运动、哦、然后就在约某一天在登山口，然后大家带着家里所有可以刷青苔的东西，你自己发挥创意，因为我也没刷过呵呵，然后没有人刷过，所以大家就自己拿，有人带菜瓜布，有人带钢丝的刷子、哦、然后有人带那个长柄刷或者刷衣服的刷子，各种各样的刷子就出炉，然后就一起去刷青苔。然后那天要刷的时候呢，就有一群是荒野保护协会来的，他们就说等一下，在正式刷之前，我们要先跟大家说明一件事情，然后就请他们说明。他们就说，这个青苔呢，其实自然界有一些蝴蝶是要靠吃青苔里面的一些。就是元素，它需要的一些元素，所以我们要保留一些青苔，让这些蝴蝶可以用。那保留哪里呢？比如说，对，就是比如说这是阶梯嘛，哈，那你就刷这里，对不对？这里不要刷，这里也不用刷，这里不用刷，对，踩到的地方刷，甚至踩到的其实大家都走中间，就是边边也还好，对不对？好，所以好，大家就照这个原则就刷。但其实我们刷到的小时候，其实你如果鞋子穿对，然后，哦，是不是？每天有人在走，也会比较没用。还有就是你要穿对鞋子，你不能穿那种皮鞋啊，或者是什么，就想要去走这个步道。那其实回过头来是游客的教育。好 ，OK， 所以那个刷青苔旧古道运动之后，就搞得。就是当地里长也很不高兴，好 ，OK， 因为他们都已经插牌子在工作，所以后来他们办了一个说明会，然后我们就去跟大家讲，后来有什么你要讲，后来还是这件工程就决定还是照旧进行，所以后来我就开始想说，我们通常都是等到工程牌插下去以后，我们才知道这里要做，然后那时候我们要去跟他说不要这样做，或者换一个设计做，都来不及。好，然后那我们也不可能叫他做什么要通知我，对不对？又不可能。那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恶性循环。那个时候我常常上电台去讲这个事情的时候，不止这件事，后来包括发生桃园埔大草原的铺石阶的问题啊。好，那时候讲，然后就常常就有一次我印象深刻，在一个电台啊，他们是有 call in 的，他不是预录现场，而且是马上打电话进来。然后呢，大家我看到大家表情，可能是想说会不会是那些想要铺水泥的人打进来骂我？哦，不是，就接到一个电话，就一直打进来的都是说什么呢？都说，哎，我觉得你做的事情很对，我跟你讲，我后山啊，现在正在做这样的事情，你赶快来处理一下。啊，所以这为什么要有辅导学啊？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行动者啊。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我总不能到处去救我，所以我就开始去想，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方式啊，可以来解决这个问题。好，那
这个呢是我经过从刷青苔旧古道，从这个桃园古大草原，一直到就是那时候2002年，然后到2006年千里步道成立之后，我加入千里步道。那2006年那一年呢，也就是地图上最美问号那一本书的内容，主要在写我2006年去美国阿帕拉契山径。好，这是一条美国东岸第一长的步道，是全美第二长的步道。好，那它呢，待会我会讲那条步道。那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其实是有很多志工在做维护，使得它一直都保持得非常自然。好，那我那本书就在讲我去美国参加他们首座步道的过程跟学习的那个心得，然后回来就写了那本书。那一直到现在，我对台湾步道的观察大致上可以把它归类成，透过这两个面向分类归类成四种类型，可以涵盖所有台湾的步道。好，这是曾经在2010年写的一篇论文的。好，看这些东西大家可能觉得非常的硬，我们待会看照片大家就知道一点都不难。好，我只问两个问题，就是这个步道是谁出钱的，是政府出的还是民间自发出的，然后呢这个技术工法是谁决定的，是专业的人还是一般使用者或居民。那所以就对出了这四种类型。这四种类型最早出现的，大家觉得是哪一种？最早哦，步道的历史是怎么来的？社群自己，对不对？对，其实步道啊，它出现在这地球上，就是因为人开始从四只脚移动站起来，突然那个智人，对不对？他就突然想要站起来，然后空出两只手，不要走，那要干嘛呢？大家不觉得是一个我觉得人类学上最有趣的谜题，就是那个当初那个人为什么要做这个决定？很有趣吧？我想过很多种可能性，当然也有一些。您说像那个胡蒙吗？好可爱哦，这是一个说法，对不对？还有就是说我因为要携带东西，我因为可能要除了大家知道灵长类，其实那个幼儿其实是会自己抱住妈妈的，对不对？其实妈妈也不用抱住他，我就觉得这很方便啊。但是现在大家已经失去这个能力了。好，对，但是。但是他就是表示他不是为了抱小孩，他空出两只手应该是要携带东西做长距离的移动，因为可能要找到的东西采集或者是什么，他要回到他所住的地方可能更远了，所以他需要手。好，这个为什么讲这个？我意思就是说开始立起来走路，然后这个走出这个路径，他就是步道的起源嘛。那这个路径从原来只是随机的，慢慢变成是常常，因为如果你定居之后，你就会有定居需要的移动的路线，它就是固定下来。那像平顶古郡的话，它那条平顶古郡步道就是在以前平顶里种的农作物往外运输到士林外双溪，或者是要翻越擎天岗，它那条四通八达的路线走出来的。因为平顶里以前那边种柑橘，好的时候一斤橘子可以那个雇三个工人，我怎么说吧，三斤橘子可以雇一个工人，三斤橘子雇一个工人。好，然后那所以呢他要把橘子拿出去卖，然后这慢慢这个货物运输，所以你看台湾的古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你们所知道的现在还存在古道的名称上，有什么鱼路，对不对？有茶路，对不对？这在讲台北而已。然后有挑盐的、挑米的，对不对？还有什么挑炭？苗栗那边不是有个挑炭古道？翻越山到另外一个地方交换山海之间的物资，这些。好，所以我如果有常态要走，我又要背重物，那这个步道如果有什么问题，是谁要负责？
自己要负责吧。对，我们这一个庄头的人，大家就要合力来做这件事。所以呢，像在那个石碇，就是淡蓝古道那边，我在做那个田野调查的时候，他们告诉我说，哎，刚好3月21号就土地公生日了，农历2月2号啊。他们的每一个山头，其实大家我们再说一次，今年我们可能会在双溪那边办一些小旅行活动。为什么呢？因为那边有非常多的土地公，然后非常的漂亮啊。那回过头来讲，就是说古道沿线怎么去找古道，其实一定通常有水源，通常会有土地公。然后呢，土地公的祭祀单位，你们会看到那个以前那小的石头土地公边边都会写捐1元、捐2元，就谁捐了什么钱啊？那个修路或者是造桥或者是做庙，其实它都有一个我这一块山头，就是以这个祭拜土地公为单位的这一群人会分工修路，然后他们有一个传统，到现在只剩一半啊。什么呢？就是每一年土地公生日的时候，那个福头就是类似炉主的意思啊，那个后头会邀请大家来请大家吃饭啊。但是呢，邀请大家来除了请吃饭之外，就是还要分工啊，就是一起那天要做什么工作。那到日据时代的时候，有所谓的奉公传统，大家听过吗？就是保证会以自己的这个范围来让每一个家户出丁，然后去奉公。这个包括修路，包括什么都有。社群自己向来都是最早出现，也应该是持续到现在啊。那它就会发展出每个地方有不同的太公的文化，还有。因为他不会去搬花岗岩嘛，对不对？他一定是用现场有什么石头就用什么石头，有什么木头用什么，所以就会是每一条步道都长得不一样啊。那第二个出现的应该是什么？第二个出现的就是国家征服典范啊。当本来是移民社会。然后大家自己有自己的防守单位，比如说爱勇或者是民壮寮这样的一个，就是防守这个古道沿线的一些安全，防止土匪等等。到国家开始进来的时候，就有需要把原来的部落跟部落之间只是一个路，但是他现在要把一个长距离的路线连起来，这是为了国家的统治的需要，包括你要干嘛呢？你官员要去走啊。要去巡视嘛，你要有那个信件啊传递嘛，要传不一定是那种现在看到的信，就是你要传信息，所以他也要有个邮递路线，对不对？所以清朝呢开始有在这边设所谓的厅啊或县啊这种官制的时候，他就需要把他的范围内的路呢做得比较好一点啊，那大家可以走。那台湾第一条古官道在哪里？随便猜哦，不过是你们意想不到的地方。台湾第一条古官道，你想那个清朝是，应该说从明正时期开始设政府单位是在哪？为什么呀？为什么吓我一跳？对，一定是在台南为起点嘛，对不对？因为他的政府单位在那里，对不对？然后他慢慢的要发展到所谓的淡水啊，就是以前是新竹以北都叫淡水，就是往北部发展。所以你们如果看玉永河的拜海记游，有没有看过？他来采流有没有？然后他采流不就写了日记吗？然后在安平，准备了几天，然后他就先坐着牛车出发，然后坐一坐就遇到了溪，那时候要过溪是真的是天大地大的事，可是大概很难想象，然后他在过浊水溪的时候，那一幅画还在台湾博物馆里面有被展出啊，就是旁边有一些番人，赤打赤膊上身，然后扶着一个
筏，然后他就一个人坐在上面很张狂的抓住那个筏，然后那个水非常的急，然后那个帆人都就是他沿途东西都一直丢，因为他本来是有载着一些东西，然后就那些东西在过河的时候都丢差不多了，过完浊水溪都没有了，然后就是那一条，一直到他去看那个硫磺的地方啊，那一条就是古关道啊。你从玉永河走的时候就知道，确实已经存在这条路。那这条路现在在哪里？在一号省道底下，就是一号省道。那所以从那个是一开始国家开始去，因为统治的需要而连接长距离的步道，然后就会开始怎么做呢？征用民力嘛。对，他也可以派官兵去做，但是官兵觉得不够，所以还要征用当地的人啊。好，那可能征用当地人，有的有付钱，有的没付钱啊，就是反正就请你来。好，那到了牡丹社事件发生之后，清廷开始重视台湾的海防，所以这时候呢，西部的平原，包括大家如果知道台中的岸里大社那边，就是已经。平埔族跟汉人之间在农垦的这个部分已经达成了一些制度，然后所以开始他们要开垦后山，所谓的后山就是中央山脉以东嘛。那那个时候要进到后山，最主要的害怕的是什么？原住民嘛。那所以呢，从前山通后山就出现了后山北路、中路、南路的建设。后山北路就是苏花古道，从宜兰这样过来，然后那中路就是八通关，南路又经过一些变化，就是从这个就不讲那么细。但后来日据时代的时候，就除了这后山的北路、中路、南路之外，他又在开了更多的路，包括军用道路，还有警备道路等等。那现在去找这些古道呢？通常你会发现青古道的路线会比较陡上陡下，然后日古道呢，通常是比较能够沿着等高线走。这个在大台北，应该是台北市就有一条步道呈现了青古道跟日古道的特性，大家知道在哪里？宜路，对不对？宜路就很明显，你们有看有那个荷兰永路跟日人路，日人路会一直之字形跟大家交汇，对不对？好，那它的功法也不一样，就算是在同一块地方，通常它在叠砌的时候也会不太一样啊。好，那所以这些都是属于国家基于统治的需要，开始征用民力，新建比较长距离的步道，为了连接啊。那这都是一些古道的画面。这些古道也快速的淹没之中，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古道会变成这样，那个国家景观典范就出现了，由国家出钱，由专业的人来做。那这个专业其实它是也是一个演变的过程，然后专业本身的观念也会演变，比如说在1960年代，那时候其实还没有什么叫做景观专业，那时候都是建筑师，他也会做步道设计这样。但是其实建筑师比较懂的是房子，但是户外的部分呢，还是以一个比较人工的方式去设想的。好，那1960年代那时候流行什么呢？大家那个如果看那个圆山大饭店，大概就是那一段时间的建筑的极品。那个风格就出现在步道上面，很多遗留到现在。什么呢？那个凉亭单，有没有注意过？在这种地方，这个算是好的。早期你们爬山的时候有没有看过那种凉亭？是像那个江南园林建筑那种，有没有？有没有？有吧？到现在还有哦，而且很多地方都有。然后。那还有什么呢？仿木仿竹的栏杆，水泥的，
这个也一直留到现在。那为什么要做仿木仿竹水泥栏杆？比较不会腐坏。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那为什么还要？那就直接用水泥就好，干嘛要仿木仿竹呢？还是要美化一下，而且还有园林的概念，对不对？好，那我们来先看栏杆。栏杆呢，大家常见嘛，对不对？你们有没有看过栏杆是这样？看不清楚，东倒西歪，破损了，断了，倒了，有没有？有没有常看到？有嘛，对不对？台北交山步道常常在换栏杆，大家如果仔细去注意，栏杆不是用水泥仿木仿竹很耐吗？知道为什么它会倒？土油丝，使用者，真的这么粗暴？它所在的位置本身，通常你会在哪里设栏杆？对，就是有一个悬崖的边边嘛，还有一个不稳定的坡，对不对？然后呢，你在一个这么不稳定地方设一个很重的水泥栏杆在那边，那个土当然就会，对，它只要有一支，大家知道那赤壁大战为什么曹操会输吗？那个就是因为他们把所有船都锁在一起，对。好，那所以这一样，只要有一只的底下松动倒了，其他会不会一起拉？会哦。那后来他们就想办法就加钢筋。所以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水泥栏杆倒了以后，然后钢筋裸露非常恐怖？好，就是如果你走路不小心，你就最好不要跌倒哦。你一跌倒擦到一种够卡细，对不对？好，然后。好，所以在一个本来就不稳定的边坡设很重的栏杆，然后当它被水冲，或者是说，其实大家知道一个概念，就是你们有没有常走那个水泥步道，水泥是裂开的，对不对？那为什么？因为山地板就会动嘛。对啊，我们怎么会想要？当然马路是一定要这样，没办法。但是山路啊，通常都是经过那种。那个其实它本来山地就会动，感觉不到的动都会，那所以它没有办法承受这种微的这种弹性，它变得非常的硬，反而就不耐用。那这个栏杆呢，这样倾倒常常发生，所以呢，而且它因为它设置的位置是比较危险的，所以这里就设了一个指标。大家不知道看不看得到这个？你看图，这个禁止标志里面有一个栏杆，有没有？然后有一个人靠在上面，然后打禁止标志，他就说危险栏杆，请勿攀附，这完全违反人性嘛，对不对？如果有设栏杆，你会做什么？你就会去靠嘛，对不对？然后你如果是在一个风景赏景非常好的地方设栏杆。你一定会想办法靠着那个栏杆，然后整个身体伸出去，然后去拍外面的那个风景，对不对？现在还好有自拍神器，不然的话，以前就是发生过几次啊，就是他跑到栏杆上面去，坐在那边，然后这样自拍，然后因为要越拉越远，就摔下去了，真的有发生过哈。设了很多栏杆呢，是让人会怎么样？靠近危险，原来设栏杆是怎么样？多安全，但是设了栏杆以后，你心理上觉得很安全，然后你就会靠近危险。大家有没有想过，其实是这样哈？像追鹿古道，大家有没有走过？有吗？没有。追鹿古道，追鹿古道它落差下去就是700公尺，如果大家那个。有看，你回去 Google 一下影片，非常鬼斧神工。荷花月道在这一段呢，就是啊，怎么了？
描述你去过的，就是底下就是落差六七百多尺，对不对？看游览车不是这么小，看游览车就像火柴盒一样。好，然后呢，它没有设栏杆吧？它为什么不设栏杆？它设栏，那它设什么？你记得吗？设绳子在哪里？在内侧，就是这个是尊鹿古道，这是山壁啊，这下去就七百公尺了。他设的绳子是设在这个地方，在这边打那个很深的那种环，有环的那个进去，然后绳子就在这边，然后人就会觉得很恐怖的，然后就一直拉着这个绳子很安全的走。所以尊鹿古道落差七百公尺，没有设栏杆，有人怎么样吗？应该没有那么白痴，除非他就是要去自杀嘛，对不对？那你也挡不了他。好，所以从栏杆这件事情，你就可以看到，就是那个大家对于安全这件事有一种很奇怪的迷思。其实你应该要让人远离危险，可是你设的东西又引导大家去倚靠，然后问题是倚靠它很危险。哦，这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哈。好，那但是我们会看一下说，这可能是那个什么，因为之前就有一些判例啊，那他栏杆就居然有法官，这里有没有法官？这里有没有检察官？好，有没有？有没有是法官行业的？那个啊，有没有？没有哈，那可以有检察，有检察，有检察。好，那倒还好。法官就判了一些案例，形成了故道，就是形成了公务员人人自危的情况。比如说他们就说有一个摔落栏杆之外死了啊，然后他判定就说栏杆的高度不够啊，只有一米一，一般人身长多高啊，那这样子根本挡不住，所以后来法规就把它拉变成一米三。我想说那拉多高都差不多，就是其实只是会变成你看不到风景而已。好，那因为判了那样子之后，所以其实变成公务员很害怕，啊，所以只要有一点点危险就要设栏杆，啊，以免发生问题。结果后来怎么样？你们有没有看过很多那种栈道的？这边没有，就是那种悬高的栈道，有走过对不对？很多这样的栈道，去年在朝阳步道是不是就发生有一个栈道平台整个下去八公尺，然后摔受伤很多人。大家知道那件事吗？他做了那个栈道，然后其实他是悬空的，所以我都觉得这件事是很奇怪，就是你好好的土路直接踩着比较安全，可是你要把它架高，对不对？那架高之后，底下那个螺丝或者是各种各样的，它有一些什么状况，你根本就不知道，巡护人员不可能叫他到下面去看。好，那结果那一团有一个游览车，有好几台游览车。一次涌上170个人，那怎么样？那当然会摔下去。就但这个后来又导致很有趣的结果，就是他们就说那要设指标啊，要设指标。指标他们说限五人啊，限三人，其实写越少越好啊，你免得出事嘛。出事只要超过三个人上去，出事反正都是我已经说三个人哦，啊，但是那三个人是怎么来的？我不知道，我也不知道那安全容量是怎么来的。好，总而言之，这些呢，警官的本身在1999年，就是在921大地震之后，台湾的建筑工法不是开始有一批反省吗？就是因为地震很严重，然后大家就开始，包括谢英俊，对不对？那时候在做的一些这个简化轻钢架，然后简化那个重建的速度，还有一些自然建筑。等等，这种比较生态性的观念就出现，那在步道上也出现，好，然后呢，后来当然有一些改变，那但是在地方政府的层级呢，大量的使用花岗岩跟水泥来做步道，好，在中央政府，在国家公园或林务局就相对开始观念改变了，可是地方政府还是，那你们有没有看到这个是什么？土啊，明明就是有草，为什么会这边有土？车子经过，
施工变道啊、哦，对，这个是为了在这一些花岗岩上山所修的路，也没有修啦，就是他就用那个履带车的那种车子，然后载很多外来的材料。其实那个国家景观点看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的材料都要用规格化的外来的。台湾有没有产花岗岩？没有。没有。哦，谁？每次我只要说台湾有没有产花岗岩，大家就会说花莲。花莲不是花岗岩，大理石。OK， 那金门有啦。哦、好。那台湾的花岗岩呢，都是从国外进口的，好、哦，比如说越南啊、东南亚、中国大陆，挖别人的矿山，然后做海运，吃很多汽油，排很多二氧化碳，来到港口，然后车子再把它载到登山口。那这个桃源谷大草原啊，原本是只能双脚走上去的，结果为了铺花岗岩。其实桃源谷大草原应该也不回有石头，为什么？我们回到那个淡蓝古道，它以前是淡水厅到葛马兰厅的路线，那个地方是要走马的，哦，官要骑马。如果你是马，你会不会去走石阶？不会。然后那个草原也没有石阶，没有石头啊，所以它从头到尾就是没有石头的步道。然后呢？政府为了要做步道，就让那些很重的车把材料运上来，所以开出这一条施工便道。那他为什么要做？他说，因为这个草原哈，草皮大家上去走啊、踩啊，造成乱踩草皮啊，然后那个就是有些地方长不出草嘛啊，然后积水泥泞。所以要做步道，让大家走在上面。那第二个，他说后面的来的人啊，因为前面大家在草原上，可能就你走这个走出很多条不同的路途径啊，那后面的来的人会迷路，哦，所以要做一条步道，让大家知道路线在哪里。哦、你为什么笑？你觉得不合理吗？从来没有，就是从他们就是从他们思维去想到。哦 ，OK， 好，那你觉得哪里不合理？刚刚我说的哈，会迷路这件事，你觉得不合理？为什么？嗯，但是他说有走出很多条啊。会啊。好。经常走就会有一个痕迹的。迷路有可能的。但是呢，不一定要这样做。你们有没有知道有什么其他做法？有什么其他做法？这是创意大考验的时候，你知道吗？有什么其他做法？如果不要让游客迷路，也不用铺这个，怎么样指路？两边排石头，这个是在某些。在哪里看过？你是在？没有，我想象过。哦，那你想象的很先进啊！因为我以为你是看我的书知道的。那个是我拍国外阿拉契有一段是这样子。还有呢？但是因为这边没有石头，所以没办法这样做。绑记号。啊，绑记号。绑在哪里？这也是一个草原呢。啊？哦，在那边种树，然后大家就注意一下。哦，说那个步道的形态不一样，做标记的方式是那想象具体就是草原怎么样？有没有人走过黄嘴山？对你走过黄嘴山，对，好、哦，想起来了、哦。对，但是因为，这边还好，桃源谷还好，因为它其实有牛，
大家如果走过有牛的古道，就知道牛真的是帮了我们很多忙，因为他们一直在除草。好，有没有？这边有牛，这个是在那个萧家庄上来那一段，所以有牛会一直吃。然后红嘴山也有牛，对，富士坪那边也有牛，所以那个草啊都不会长长。好，所以它那个状态的确，他考虑没错，就是如果没有牛的话，这都是草的话。我们在说洪水山的办法就没有办法啊，但是在这个状况，它有一个防泥地线，防止泥路的地上的线，防泥地线，跟刚刚说那个追路古道那个弄在墙上的类似，但它弄在地上，你就跟着那条线走就可以了啊。但是其实在桃源谷来说，这也还。真的是沙溪焉用牛刀啊，就是真的路线其实是很清楚，就是很有主要的路线。好，那乱踩草皮呢？不踩啊，踩草皮造成的破坏怎么办？长得寸草不生，然后积水泥泞，然后土壤硬化怎么办？真的会这样，真的。当然，他到后面我们讲手做不到的时候，大家就可以比较能想象。但是以这一点来说，用这个施工的花岗岩有没有比较好？哪一个破坏比较大？这条路在施工的时候变得非常的深，出现了施工变道。然后呢，做完了，好，做完了之后，当年年底就发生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四轮传动车在这边飙草原，本来只能靠双脚走上去，在这里从来只看到牛，不会看到车、哦、那为什么四轮传动车可以上去飙草原？就走施工变道、哦、所以它就变成了东北角风景区管理处做完这步道之后，又要面临这个头痛的问题，所以他们后来就召集我们去开会，说怎么办，要怎么管制四轮传动车。我有什么办法？对，就他们后来就设了一个铁栅门，然后用上锁，然后给那个当地会经过的人呢，就有钥匙。结果呢，过两天门都不见了。为什么？四轮传动车上有什么？他们有那种可以把它整个就拖走啊，就没有了啊。啊，所以衍生性的破坏。是工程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啊，然后还有一个这个问题，刚刚你一直说，如果乱踩草皮一直走，这样积水泥泞寸草不生，会不会发生？会，啊，哎，对不起，小天使，我们是到几点？9:40。哦，9:40是，啊，那我先继续讲啊，好，你们好像看起来还不太需要休息，那如果你们，因为我看大家的状况还可以。如果需要洗手间可以。对，好，这个状况是另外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只要啊你在这边有铺石阶的，旁边就会有人走。你们看到那个红线的部分，红线箭头指的地方，这个好，原来我们说做了之后要让大家都走在上面，不要造成更大的破坏，对不对？结果呢，结果大家不想走那个，就走旁边，对不对？就破坏是 double， 原来只有这样，然后现在变这样，然后再变这样，对不对？好，这个都是常常发生的景象，大家去观察焦山。好，那这一张照片呢，就讲四个故事。今天的登山步道何以至此？有四个有逻辑的故事啊。第一个故事呢，就是。早期登山的时候，可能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它是为了物资交易或者是什么，然后走出来。那现在去爬山是为了什么？把妹。怕大家睡着了。现在走不到是为什么？走不到的目标呢？它有一个标的。健身放松。需要走到一个目标再回头吗？你会不会？
那你平常去走步道，会不会一定要走到一个地方才叫做完成？不会吗？会的举手。连一半，那不会的举手。哎，其他人是怎样？会跟不会真的还有什么选择？我不知道。OK， 好。通常呢，因为大家现在去登山都要去，不管那上面有没有三角点，就是觉得一定要到一个登高望远的地方，对不对？然后才叫做完成了今天的任务，对，然后大家再下来。所以啊，现在的步道设计选路线的时候，都会选一条从停车场下来到山顶最快的一条路线。大家想想看是不是这样？嗯，那边发出很大的好，那选这样的路线就会有一个长寸性，很陡，很陡，需要怎么样？坐阶梯，因为它才能帮助你比较好的往上爬，对不对？好，那你坐阶梯想到什么东西在自然里面不会坏掉？水泥、石阶，对不对？好，好 ，OK， 所以这就是台湾到处都有好汉坡来源。啊，你们知道这是在哪里吗？哪里？不知道。七星山、阳明山，还有呢？草岭，还有呢？到处都这样。对，猜得出来才有鬼。对，好。到处都会这样啊，做法都一样，因为设计图都一样。好，那第二个故事，大家看这个人脚上有什么？护膝。你们爬山要不要带护膝？要带护膝的举手。要带的。哇，你们都不爬山还是不带护膝？爬不了。爬不了。好 ，OK。很多人，我那个时候。开始关心步道就是因为这样，我跟着朋友去爬焦山，爬半天回来，我的右膝盖，特别是右膝盖就很痛，所以我那时候就认为我其实不适合爬山。可是有一次，我朋友把我骗去爬一个，我不知道大家知道猴山岳，猴山岳，然后上去以后走到二根，再继续走到笔架，然后再从石壁下，大家知道那个距离，啊，我那天不会膝盖痛，走很远。问题，那问题在发生在什么地方？同样是我，对，没有硬铺面，对不对？好，所以我就发现那时候就很多人跟我说，你膝盖会痛，你要带护膝，膝盖不好要带护膝，然后我就带，再一带，后来其实我后来我在那边岔出话来，就是我真的觉得膝盖都不应该带护膝，因为它会让你旁边的肌肉变得更加的没力气。真的，我后来自己就开始锻炼自己旁边的肌群之后呢，就不用带护膝，反而比较好。虽然走硬铺面还是会痛啊。OK， 那这个会有人带护膝这件事，不是只是一个人的现象哦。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广告？不是只有一个广告，很多很多的广告，一直不断告诉你，你吃了我卖给你这个东西之后，你在户外就可以爬石阶，有没有？什么广告？酷乐贝肯，对吧？开始叫你酷乐沙米。啊，他那个最早我那个出现这个广告，我觉得好有趣，是一个欧巴桑，有没有？然后他就吃了那个之后，他可以在后镜头后面一直爬上爬下爬上爬下，都是水泥石阶。然后后来又换什么？后来有看过那个脚踏车律师扛脚踏车，律师是谢律师是比较后来的，对不对？中间还有什么？对，扛脚踏车有个银发族，扛脚踏车去爬石阶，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不知道是车骑人还是人骑车啊。然后还有什么全家一起出去，然后爸爸扛着冰桶，有没有？有没有？有哈。然后还有什么？那也是石阶。还有什么？刚刚说谢律师。带着一群人去爬山，他吃了那个东西之后，他就可以这样子走，对。然后其他人呢，就弯着腰，然后绑着护膝，然后哎呦哎呦哎呦，对不对？这是什么？龟鹿双宝。龟鹿双宝，下联是天地合谷。天地合谷，然后横批是。没
葡萄糖安饮。OK， 好，很多啊，还有那个李罗的，是用贴的，有没有？叫做什么？贝利谷。有没有？贝利谷。全部都在爬石阶，爬石阶的人都会膝盖痛，用他的产品就好了，继续去爬石阶。奇怪哈、哦，大家都没有想过问题在这里。好、哦，然后第三个故事，大家看这个人，背橘色包包的先生跟撑白色伞的太太，他们两个有什么关系？他们都走在外面，对不对？好、哦，那个他们走过去后面这个草啊，是不是都长不太出来？是他们两个走进去变这样吗？不是嘛，很多人这样走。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让你选，你们现在从山下要到山上有两条路啊，一条是走在选项一走在石阶上，选项二走在旁边草地上，选一走在石阶上的举手。一个都没有吗？就是这个地方就这样走，走在这上面。对，然后二是走在这边。你的意思是说，就这张图来说。对对，就这张图来说。两边都会有。但是不会走中间嘛，对。我刚刚说一是走在正中间。就是走进去觉得无聊了就走。无聊。OK， 怎么样的情况会让你无聊？他就是重复啊。他刚刚说的就是那个，你会一直觉得用同一个膝盖。然后是很规律的阶高，有没有？然后下坡更痛苦，因为你怎么样换脚，最后都同样回到同一个膝盖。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很认真，我有很认真的换过脚，之后还是会回来同一个膝盖。哦，就是它非常规律哈，所以走这个阶梯会有这个问题，所以你会换。那其他人呢？其他选择走在一的请举手。好，有终于的，一二三。你们都不会走在旁边，因为没有人走比较安全。没有人走比较安全。你待会大家如果都走旁边的话，走，因为反而比较宽敞，比较安全。都走吗？好，那选择走二的旁边草地的举手。比较多。好 ，OK。那其他人，就是都会出现其他人。大家是想要，他刚刚说是两边都会交替的走的举手，第三个。好 ，OK， 终于有其他人举手。好，选一的，走在中间的，为什么？运动量比较够。就有氧阶梯运动。不用特别判断啊，就照直接走走。不用特别判断，就照着他的这个步伐。OK。还有吗？不想再破坏其他的草地。你刚刚举手是整个一的，逼不得已，他都不好了，只好选了。OK， 好、欸。其他那个走在草地上的人，你们已经被指责了，所以你们要出来自我辩护一下，为什么你要走在旁边呢？你们这些破坏环境的人，为什么？啊？什么？比较好走。比较软，比较好走。还有呢？比较滑。比较不会滑。比较不会滑这个事情。有人是觉得走在旁边比较滑，对不对？有些人会觉得走在土上面比较滑，有些人觉得走在石头上比较滑。哦，好，还有呢，比较好玩。你不是两边来来回回吗？哦，的确哦，会发生第四个故事，就是下雨的时候，雨水从山上下来会走哪里？走旁边。好，所以呢，人踩到寸草不生，水在冲刷会发生什么事？往下切，越来越深。啊，在焦山已经是这样，在高山更恐怖。那个冲石沟，如果大家如果爬过，那个可以一个人站在里面啊。那这么深的冲石会导致这个怎么样？这石阶就会松动。所以松动是。其实还蛮常见的事，还有包括说山会继续运动。好，那这就会导致一个恶性循环，就是因为它松动，因为它深，所以呢，全部用水泥把它糊起来。大家有没有注意过？
那个石头松动的时候，大家的做法是用水泥把中间的缝隙补起来，然后这样子还是裂开了，又干脆把它整个孔起来，然后你就会变成，如果它不做新的，它就只是一直这样孔的话，你会变每一步越来越高，因为底下是旧的石阶，然后上面在铺水泥，有没有走过这种步道？台北很多哦。好，那这个呢，就是几个非常典型的照片哈。这刚刚已经讲过了啊，搬运坏了才要。这是平顶古郡，他那个为了要铺花岗岩片。待会你们到后来就会知道为什么这个一定脱离不了用水泥。你是说好，你用花岗岩片，但是不要用水泥，有可能？为什么？因为没办法固定啊。它是一个像瓷砖一样的东西，它不用水泥，它怎么固定？哦，那所以它一定会先阻隔，就是它一定会在底下先铺一层水泥层，然后再把它贴上去。因为它没办法固定，但是手作步道选的石头不是这一种，它都是就是有棱有角，那个比较大的、比较重的。啊，你去看鱼路古道，鱼路古道是不是大家有没有走过那古道路段？不是包商做的，是古道，你知道哪一段吗？它都是1.2米的宽度，中间大概是80公分左右的大石头。然后旁边用比较小的石头，有没有？有注意过？80公分的石头一放上去固定好了，根本就不会动，对不对？那你用大石头跟用小石头就会发生这个问题，它一定要用水泥啊，所以它会造成破坏。那这张呢？大家发现了什么？这拍摄在福州山路上啊，然后是非常好的解说点。这是一个水泥框格，上面还铺碎石啊，其实铺碎石是为什么？那透水啊，防滑也是没错，但是铺碎石最主要的原因是为了让它透水。那但是底下都是水泥，还不透什么水啊？根本就不需要透啊。好，他铺了一个这样的水泥阶梯上去，然后有一个人带着一只狗去散步，要爬山。你们看他人跟狗的选择是什么？哦，人走在这个斜的水泥上，狗走在旁边的草地上，然后你看狗脚下踩的这边有很多人走过的痕迹。哦，这个就是我们常开玩笑说，这个为什么会做出一个专业设计者发包，然后花了那么多钱，最后做出了游客逃避石阶的现象，到处都是。这一张也是啊，游客逃避石阶不走，导致更大的破坏。然后呢，这个是一个典型，这个也是一个典型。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公园的步道，设计者跟使用者啊，设计者是叫你要这样子绕公园一圈，然后使用者呢走草坪出去，这是国外拍的哦。你不要说那个刚刚那个都是台湾人没公德心啊，台湾人没文化，不是的，外国人也是这样。那为什么他要走这条？哎，主要是他要去这里，车子停在这里哦。然后那他你要他这样绕，他怎么可能呢？所以你们常会看到专业设计跟使用者之间的经验上的落差。好，所以国家景观典范里面有这些问题啊，你没有采纳使用者的想法，没有从使用者的角度去看。还有呢，刚刚说的都是水泥石阶，那如果我那时候在研究，就是说不用水泥石阶可以用什么材料？想到用什么材料？木栈道。有一阵子我觉得木栈道真好啊，因为我那时候在关心这件事的时候，芝山岩这里有没有人住那附近？芝山岩做了一个栈道，为什么呢？因为当地的民众都会去芝山岩上跳土风舞，然后做各种各样的运动，导致那个都踩得寸草不生嘛。然后后来呢，自然步道协会就说服了大力工人处做了一个栈道，然后真的草就长回来了。然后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典范，千万要记得我的错误哈，就是不要觉得有一个解决方法是可以推出所有东西都可以解决的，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件事。我那时候觉得，哎，栈道很好，结果后来我就在户外发现这件事，
这是一个典型的木栈道，然后会经过的地方。大家看，绿色这是什么？铺着什么？假草皮。还有呢？PU 塑胶，塑胶什么？塑胶防滑垫。对，因为它是正方形一格一格拼起来嘛，就是浴室止滑垫。对，然后你们刚刚说的那些东西都有不同类型的，那为什么要铺这个？因为滑。你们有没有走过那个栈道很滑的？很多哎、欸，在台北非常多。然后那个芝山岩铺到后来也是遇到滑的问题。他们最后是用铁条，你们有没有注意过？他钉铁条哈，然后我们那时候，因为他本来那个第一层是号称是无障碍，所以我们那时候带身障者去玩芝山岩，然后推轮椅的时候，那铁条啊，那个轮椅就会一直动，然后本来其实只是小孩麻痹，对不对？突然间脊髓损伤，下半身再也没有肢体了。但是其实那个滑的问题是很严重的哈，就是它铺这个其实经过很多代，现在你们会看到可能是黄色的止滑条，你在有些地方会看到。然后后来还有就是用金刚砂止滑条，就是像砂纸一样磨的，那个也都是会磨一磨就没有一样滑。然后后来又现在变止滑钩，有没有看过那个栈道？然后是刮下去的止滑钩，然后有的是止滑钩边没有让水出去，所以呢，水就是木栈道会从那个地方烂，啊、哦，很多就是其实我们后来就发现说，其实这个也不是一个好方法，而且后来又发生那个栈道掉下去摔了很多人，就发现这种其实也不是好方法、哦、那。这个呢是朝林古道上的一个叠石马桥，哦，叠石马桥，它做成这样，你猜为什么它叫叠石马桥？你看地名、看解说牌就不知道为什么这里叫叠石马，对不对？不会有马叠石，哦，现在当然不会有马走。那以前发生过什么事？以前本来是一个木桥，一个比较小的木桥，然后马经过的时候摔下去，哦，那现在变这样子之后。地名就消失了，有很多地名，古地名都跟功法是连接的。你把那地方换成另外一个样子的时候，除非你立一个解说牌，否则大家都不知道那是干嘛。哦，立了解说牌，你还是很难想象，因为已经都不一样。这个很有趣啊，这个是皇帝殿，这里有没有人去过？你去过？等一下，还有谁？哎，还有这边，那边都没有吗？你？哇，好年轻哦！我要找一个，你多久以前去？哦，那你多久以前去？20年。你小学的时候吗？20年。20年有没有比20年更久？都是接近了。他在上去的时候是有接近，后来到临县。对，山下是接近，对。有没有比20年更久？哦，你多久你去爬的？30几年前。那你有走到林线上吗？没有，因为再爬不上去。哦，你就是走阶梯走一走就受不了了，就回头。你有爬到林线？我只记得阶梯，我只记得林线。哦 ，OK， 好，你是等一下你们两个都可以问，你们为什么要去皇帝殿？什么样的环境？什么样的场合？什么样的情境之下？什么样的朋友？学校的同学有多少人？男朋友。没几个人，但你那时候去有很多人。是联谊吗？公司纠团。公司纠团。都是单身男女。差不多，对，好。对，为什么这样问呢？不是我在八卦，因为啊，很多去皇帝殿的人都是因为。什么？你记得皇帝殿的林线是怎么样？它是一个石头，就是完全是岩盘，对不对？然后它就这样，它就是这样子起来之后，它人就走在这个上面，好。然后呢，胆子小一点的人，特别是女生，她在过这个
临线的时候会怎么过呢？你那时候怎么过的？你忘记？你有这么久啊？通常是怎么过？会不敢过嘛，然后坐着，然后用屁股这样一直撸过去，所以过那一段就很久啊。然后那这个时候就是一个什么好机会？英雄救美，对不对？但是在现在慢慢的这件事情也不太容易啊。那最大的不容易在这里啊，就是2004年开始，台北县做了一个安全改善工程，他把这个尖起来的林线打平，这个尖起来的林线打平，变成这样子啊，然后大概宽度是1.2米左右，啊，然后呢，在新建在这个做这个工程的时候，就有网友把这张照片拍下来，贴在部落格上，然后写说：“警告各位游客，即日起皇帝殿双向视线通车，掉下山。”但是这工程不止于此，后来他在两边就插上不锈钢的管，然后拉绳子，所以现在走，你去年走对不对？是这样吗？两边都有绳子，对不对？好，所以你一下就走过去，对不对？一点可以。还可以错身，很多人错身，很多人，然后去有很多人吗？蛮多的。你们那一团还是有别人？有别人，很多人。哦是哦，你那时候去了很多人。对 ，OK。现在下雨。下雨。哇，好。假日人很多。哦，真的哦。对呀、啊。现在假日人很多吗？对呀、啊，登山社很多场。哦，登山社 ，OK， 好。因为那时候工程结束的那一段时间，其实就没有什么人去。为什么？因为最大的景观吸引力消失了。这个地景本来就是吸引大家来的这个地景，然后再来就是动力，对不对？要去走这个动力没有了啊，刺激冒险都没有了啊，所以那时候就变得没有什么人去走。那时候附近的店家就告诉我们说，来的人变少。对，因为现在我们这种年纪的会想再上去的。好，我不要往下讲。好，OK。大家觉得改成这样怎么样？我记得颜色，我记得颜色就是土跟树，土跟绿，我完全不会，完全不是这个颜色。OK。哦，还有呢？大家觉得怎么样？就你们知道这原来是这样，然后打听的故事之后，觉得怎么样？在垦丁的时候，我上去过30几年前。哦，所以你30几年前上去过吗？我真的要坐着过去。哦，对嘛？你知道为什么不讲？真的很危险。啊，真的很危险。那那时候有发生什么有趣的事吗？没有，就整团都是用坐着过去的。真的哦，没有任何人来牵，真的，怎么会这样？好 ，OK， 哎呀，那就是因为那时候你没有那种美好的回忆，所以后来就觉得，好，所以你觉得现在这样子啊？现在这样是很安全，可是真的没有那种凶味的感觉。OK， 好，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想法？你们后来去都是已经是很安全，对不对？相对安全。哦，所以我觉得那个应该拆掉。什么？那个杆子应该拆掉。你说两边？因为其实已经够安全了。OK， 好。当我们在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就会有很多不同意见哈。那但因为我们这边可能年龄层比较低，我之前遇过的。都有那种非常久以前去，然后呢，然后真的在那边有发生过一些令人回味无穷的事情，但不知道为什么今天问不出来。可能是想说接下来还要，我知道了，因为我通常在别的地方就讲演讲，就是他告诉我之后我们都不认识，然后我们就大家就结束，但是这个布道学现在还有5周，然后我们会一直碰面，所以不能讲。OK， 好，但是。也就是曾经有很多人就讲说，那个时候当他们知道这个他们的回忆的空间被敲成这样之后，其
其实是觉得心里面有一点，有一些什么东西不在的那种感觉。好，然后那我们如果经过大家非常多的讨论之后，现在觉得有更好的方法，虽然我们现在可能还不知道是什么方式，以后可能有更好的方法，有没有办法恢复成原来那个这样子的状态？就是我们知道有解决安全的更好的方法，但是我们还想要让这个景观恢复，可不可以恢复？不可能恢复，对不对？那其实那时候就遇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当我们在讲其他的，可能都有生态啊，有草有树可能会消失，这里没有生态的问题，它是敲掉，没有什么东西会死掉，对不对？那你说那其他的那个草树都可能可以长回来，桃源谷大草原上面那些草又长回来了，但是这个可不可以长回来？山可不可以长回来？不可能，所以不可回复性的破坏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哦。然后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步道有没有走过，有没有？有啊，你在哪里？这下礼拜啊，我们会讲那个焦山步道奇观的时候会讲比较多，现在就先让大家这样看过去嘛。现在的社群自己典范，跟我们刚刚说早期那个挑鱼挑盐挑米那种步道差异在哪里？比较有创意，大家用的材料五花八门，对不对？各种废弃物都上山了哦。那这种社群自己点外跟这种比，哪一个比较好？这种比较好，对不对？而且它非常有智慧。你看哦，比我们三月十九号又要再去走这里，这是北埔南坑村的千段旗古道。当时呢，我们去勘察的时候，是因为这个它叫千段旗，其实就大家听名字大概知道它是什么，顾名思义可以知道它有1000个阶梯，很陡，对，1000段，然后崎很崎岖的崎啊，对，啊，现场也是这样，它是完全陡上哦，然后全部都做石阶，然后他说这是古道，有1415阶，我想说这个走起来应该很累啊，啊，怎么会有人要走这个阶梯？而且它看起来呢，都是那个木那个石头都很整齐工整的，像水泥板这样子，所以我就很怀疑这是古道，我就说这个是古道吗？他说这真的是古道啊，是我们以前敲石头下来做的阶梯。那我说他怎么规格这么一致呢？他就说带我去看这个，大家看这个，他们的西边还留着当时打了没有用的石头哦，看到这上面的孔洞了吗？那个是他们用那种凿子啊，在上面凿出一个一个洞，但是这个石头跟那种有一些有节理的，你只要打到它那个，它会裂开的这种不一样，它不会，它就在上面凿了洞以后，那要怎么裂开？它没有节理，它怎么裂开？他们把木头削尖，塞到这个洞里面，插一排。然后呢？灌水，在木头上浇水，然后会发生什么事？木头就会膨胀，然后这一排石头就切开了，切开然后就拿来做这个阶梯。然后我那时候走那个阶梯的感觉是，其实还蛮轻松的。为什么？因为它那个每一个阶高大概只有12公分。很小步，走起来很小步，蛮轻松的。但是我就心里想说，他如果再大步一点点会更好，因为这样小步我有点觉得还太小步了。哦，你有做出那个关键动作吗？对，然后我就跟他们建议说，你这石头还那么大，你们如果要重做，要不要考虑啊？让它变成是每一个阶高大一点，这样比较好走。结果他就跟我说，这个是有道理的。为什么我做这个12公分、13公分左右的高度呢？因为我们要从山下上去的时候，都是他们到北埔老街买了很多东西之后要回去，当然他下来也会挑东西下去贩卖，所以那个
那条路是他们挑扁担走的路。那挑扁担，大家有没有看过挑扁担人怎么走路？对不对？他会有一个这样子的韵律哦。然后这个韵律是配合什么？这个扁担会动哦，对不对？它其实有它的弹性啊。它如果你如果很重的时候，它是这样垂下来，然后待会它会弹起来，对不对？弹起来之后你就往上踩一阶，是不是刚刚好很省力？所以这一连串1400多阶呢，当他扛着重物走的时候，他不用休息，他就是这样子，就是靠这个韵律啊。但是你千万，这个唯一的问题就是什么？你不能半路遇到熟人啊。比如说，嘿阿北，然后他就一切重新要开始，对不对？非常的累啊，但是他们就是靠着这个阶高，然后就这样挑扁担就可以上去，非常省力的设计。然后我知道这故事之后，后来我到非常多的那个有社区的古道，他们的阶高都是一量就是12-13公分，现在法规全部都是15到18到20公分左右。那这个是不符法规的，但是他是因为我在基隆软软古道就遇到这样的状况，他原来这样的石头呢，当然他不是这种石头，打石的方法也不一样，他是用3个石头拼的。那他就说那石头因为有一些松动会毁坏，所以他们就要用生态工法去修那个步道，然后真的也用生态工法去修，结果呢，原来那个工法就不见了。那我那时候就跟他们说，如果你保留原来的那个时间，你可以做的事情太多了，对不对？你可以像日本就是这样，日本他们每30年或20年，他那个社区的年轻人，老人家会带年轻人重新用古法，比如说打石头，然后重新修那个路，重新修一遍，修完呢，他们就会办那个什么马兹里，有没有办祭典？然后那个他们那个以前有一个挑岩古道，是走整个北阿尔卑斯山系，然后呢，他们那一社区的年轻人就会穿上以前挑岩的服装。日本不是那个工作服都是穿的只有2只脚趾的那种鞋子，然后打绑腿，然后挑竹篓，然后后面就是岩，然后就走那条路，办那个祭典，办这个文化祭可以吸引非常多人来。那我那时候就跟基隆的短短古道他们说，你如果留着这个东西，然后让人家一起来重做，然后定期的办挑这个挑什么东西的活动，是不是会对你更好，对不对？它可以创造的产值更高，可是你用一个生态工法的古道，好，那在这一样，这是刚刚说的一路古道啊，宽120公分，中间用80公分的大石头，这是因为这里有安山岩，所以你会看到每一个原来的古道的智慧都很不一样啊。你看一下吗？这是目前我拍到一些，我现在只要在台湾的郊山走，有看到用原来的石头铺的步道，都会把它拍起来。这个越来越难找啊，因为都大量的被替代掉。好，那我们讲到这里，先把千里步道介绍完，然后为什么要做手作步道的这个引言，先让大家了解。就是我在观察台湾的步道，不出前面三种：社群自己典范，有鲜明的，有现代人的。这个下个礼拜会让大家看到现在的郊山的面貌，然后有国家景观典范做的。有专业发包工程设计，然后做出来，结果民众不买单，然后存在着非常多安全迷思。另外呢，就是国家征服典范的那种古道，那个也非常有工法，有测量，有各种各样的，结果那个大量的被国家景观典范替代，甚至呢，刚刚那种铺地毯、铺轮胎的那种民间自己开的路，也会因为它很杂乱，所以大家就去要经费，然后政府就好意帮你把它铺成非常新、非常现代。然后呢，原来这些开新路的人就跑哪去？另外再去开土地，因为他不想走。你们去
象鳃或者是仙鸡眼很多，仙鸡眼有钓鱼台，你们知道吗？好，我们到时候户外导览会去看，对不对？好，有没有？你们都不是住在这里的人吗？你们知道仙鸡眼有钓鱼台吗？不知道。我那时候去勘察步道的时候，就路过一个人，就说：“你们在干嘛？”因为我们那边量来量去，然后我就说，我们就跟他解释，维持天然途径，手作步道。哦，那你应该去看看钓鱼台。那钓鱼台不是要坐船才能到吗？而且坐船也不能到，日本会把你赶走啊。那他就说没有，就在仙鸡岩上面啊，有钓鱼台。哦，后来去看了就知道为什么，这里就卖一个关子啊，仙鸡岩有钓鱼台啊，带到我们下礼拜要讲的焦山里山的面貌。那个部分讲完之后，会让大家看国外的手作步道是怎么做，也就是这个公民参与典范，也就是今天大家坐在这里，大家都是公民参与典范的一员啊。怎么样让使用者跟专业者，就是让专业者的设计有使用者的意见，甚至使用者本身都具备一定的程度。其实你看先民都可以这样做，人都是可以这样做的。然后呢，国家跟社会可不可以合作，这就是公民参与典范的部分，也是从美国阿帕拉契山径到下礼拜还可能还会讲到纽西兰啊，一些其他国家的这个步道的典范，回过头来在台湾我们做手作步道的实际的案例啊，那大概是下礼拜的介绍的内容。那我们小天使，我们是要出作业的，对对，好，那个作业很简单啊，因为今天哦。是不是很简单的内容啊？就是一个概念性的，让大家有个介绍。那所以今天的作业很简单，就是你请你写出你今天听这整个介绍里面，你觉得跟你原来的观念想法最不一样的或最受冲击的是什么？这样子可以理解吗？几个字哦。几个字？那个乌波塞的一个格子可以容纳几个字？好像没有限制。有，它还是有限制，但是大家写不到。啊，所以呢，字多少？500字。对啊，能写就尽量写。500字不要超过。这样不很简单？还是写500字比较难？写在哪里哦？写在哪里？我等一下再讲一次。好。哦，他刚刚开头的时候有讲一下，这一题题目听清楚了嘛，对不对？很简单，对不对？好 ，OK， 那请那个曹正来跟大家说写在哪里，作业要怎么交。OK， 谢谢明天老师今天帮我们带来。其实他后面的内容大概还要在7-8个小时来讲，但是因为有时间有限，所以没办法那个。那因为原本我们这堂课有27位同学选课，可是现在已经做超过快30位了，对不对？所以第一个提醒的是呢，今天还没有完成选课或者是报名的同学，如果你今天听完之后觉得这堂课很有兴趣，或者是很想知道我们究竟用什么方式。用刚刚明先说的那个公民参与典范去守护我们的交通步道，尽量在今天就去完成报名，因为我们这一堂课呢，每一堂课都是有彼此相连的，所以希望大家不要缺课。那当然我们后面都有那个摄影机会把每一堂课拍下来，然后我们会上传到现在放的这个网址上面去，请大家把这个网址抄下来。上面呢我们会有目前已经有的是过去我们2年上过的步道学的讲义影片，然后还有大家要上去写作业的时候，可以上去用电脑写。哦，那如果你不习惯用电脑打字的，你也可以用手写。那手写的作业就请在每一次上课的时候交给我们的课程小天使，那就麻烦我们课程小天使再出来一次，让大家认识你们。那
啊，对，这是其中一位，后面还有三位，我们没。那我们进去要有什么账号密码？不用，不用，就是线上就可以。知道是我，你们怎么知道是我写？因为你们要写，你要写名字，对，你们要写自己的名字，然后还有那一堂课的老师，还有是哪一天的课程。那原则上我们就只有六堂室内课，一定要写作业，所以那个日期都已经帮大家设定好，你就是选那一天，比如说今天是。三月十三号，那就选三月十三号的日期，然后写自己的名字，然后还有应该还有课程的名字，好课就那一堂课，然后把你的作业内容写在上面，这样。那或者是你也可以，比如说用 Word 的档写好，然后印出来，或者是寄给我们都可以，寄给社大也可以，这样好。然后好在。还有一件事，因为学校这边还是希望每个班级都要有一位班带嘛。刚刚上课开始之前有提过，那有没有在选这堂课之前已经是社大的学员，然后你可能已经知道社大的这样课程运作方式的同学愿意自愿？下学期有选课优惠吗？有吗？有没有同学自愿的？都不要。怎样？你们都已经怀抱着之后会翘课的那个，所以不敢担此重任，这样是吗？因为那是学校规定的，因为我们每一堂课都还是会有课程助理协助。